我是赵少康，欢迎来到 TBS 赵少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高嘉瑜委员、陈昭姿委员、尹乃菁小姐、柯志恩委员、牛许玲委员、陈伟杰议员。好，川普到沙烏地阿拉伯去了哈，还要去卡达，因为卡达送他一个大飞机哦，还要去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哈。那沙烏地昨天一天就跟他要投资美国6000亿美元，到底是有钱？我觉得事先都谈好了，这是川普就任以来第2任了，第一次出国就到沙烏地阿拉伯哈。那而且呢，这6000亿美元里面，光买军购就买了1420亿美元，哦，所以呢，对川普来讲拿了一个大订单哦，而且一堆那个大的这个高科技的老板都跟他一起去啊。那另外呢，他要宣布要解除叙利亚的制裁，经济制裁啊，因为呢，这个叙利亚新政府上来了啊。那么另外呢，这个川普他有很多特使啦啊，叫做 AI 沙皇啊，那叫做 David Sacks 啊或者 Sacks， 他说呢，美国不需要管制出口，也能控制 AI 晶片，所以他们把拜登以前的 AI 出口的管制呢，统统把它取消了啊，反正他要干嘛，他都可以找出一个理由了哈。那另外呢，说辉达高阶晶片也可以卖给阿联了啊。那 Bloomberg 就说呢，恐怕会从那边流到中国去啊，因为大陆跟他们关系也不错啊。因为这边这个萨克斯还讲，他说，就像沙烏地阿拉伯这样的朋友，技术扩散不是风险嘛？卖给阿拉伯有什么关系？你怕什么技术扩？那是我们的朋友啊，就算是独裁，就算是有什么问题，也是我们的朋友啊。哦，我们的朋友就没有什么独裁啊、不民主的问题啊，不是我们朋友就会有这样的问题啊。以前美国一个总统也讲过这样的话啊。那另外呢，黄仁勋本来是要到台湾来，也到沙烏地阿拉伯去了，因为呢，他跟川普同框啊，然后呢，跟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会面，这个王储以后就是王了哈。那昨天呢，这个特斯拉老板啊也在那边，然后川普就一个个介绍了啊，一个个介绍。我昨天看 CNN 一排这个川普啦跟王储站在一起，然后一排这个美国的这些代表就过去跟他们一个个握手寒暄啊。那另外呢，黄仁勋说要卖给沙烏地阿拉伯18000块这个叫做什么 Blackwell 的晶片啊，很新的技术。那另外呢，这个英国承认，这我早就讲，跟美国签的毒药条款。当然也是故意的了哈，也许是两个唱双簧了，因为美国血浓于水嘛。本来我们以为第一个约会跟这印度签，印度说我零关税啊，对不对？越南也是零关税啊，赖清德也是零关税啊，那怎么跑去跟英国签呢？英国对美国是逆差的，美国一年赚英国100多亿美金呢，英国还一口气就我买100亿美金的这个波音飞机，另外买10亿美金的这个产品取消2%的这个电子什么这些税。对，我当时讲，我说美国会跟其他国家讲我赚他100多亿，他还给我这么好的条件，那你们赚我的钱，你们要怎样？果然所以呢，这边也讲说，大陆就是说英国跟美国的贸易摆明排除路，所以大陆也担心这是一个谈判的先例所以呢，英国也认为也承认了跟美国签的条约对英国不利，但是为什么要先跟他签呢？可能私下有暗盘我们看一下。这回川普出访沙国，受到高规格皇家欢迎仪式。And I really believe we like each other a lot. And number two, for the United States, we've brought tremendous investment in and tremendous jobs. And 除了大阵仗迎接，川普出访行程更是不间断，从参观展览，再到造访被列为世界遗产的德拉伊耶遗址。直到在当地参加完国宴，川普与王储沙尔曼堪称形影不离。From the moment of President Trump's arrival here in Riyadh, a little after 10 a.m. local time, until the president left to state dinner after 10 p.m. local time. So for nearly 12 hours. 两人相处将近12小时 ，CNN 解读是刻意安排。It is also about his family's business. This is a region where Trump's empire, his business empire, has more than tripled.
his business dealings since his first term. 尤其对比2022年拜登出访沙国，两人以碰拳代替握手，引发争议。这回川普不举沙尔曼黏 TT， 如同好妈鸡的互动，似乎也显示美国想大力提升沙国的国际地位。让在台北等着接机的台湾媒体全扑空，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却和美国总统川普一起出现在沙烏地阿拉伯首都利雅得，还和沙国王储沙尔曼握手寒暄。You've also heard how AI is going to transform every single industry, meaning that it's going to be the infrastructure of every single industry. And Humane is going to be building the AI infrastructure here in Saudi Arabia. 黄仁勋这趟中东行顺道参加了沙美投资论坛，他宣布第一阶段将出售1.8万颗最新的 GB300 Blackwell 晶片给沙国新创公司 Humane。 AI is also in itself an industry. It is a manufacturing industry. It's a manufacturing industry that requires energy. And as you know, Saudi Arabia is rich with energy. 沙国新创公司也宣布和 AMD 合作，将在未来5年投入100亿美元部署 AI 基础建设。超微执行长苏之峰也和沙国王储川普同框现身。美国各大企业执行长都和川普一起出访沙烏地，马斯克也在投资论坛上感谢沙国授权星链用在航空和海上运输。跟随川普到访沙国的这些科技巨擘，周二股价通通劲扬，辉达大涨超过5.6%，让黄仁勋个人身价飙升近1200亿美元，特斯拉、AMD 都上涨超过4%，亚马逊、波音股价也上扬，以科技股为主的纳斯达克暴涨超过300点。来，这个志仁委员。我觉得你刚刚看到那个画面啊，真的是就是 Trump 带了一堆那个美国高科技的这些富豪，好不好？然后跟沙烏地这么全世界最有钱的皇族彼此在做非常多双赢的一个交易啊。为什么说双赢呢？也的确在2023年，拜登本来就对于这个美国安全的理由，对于这个晶片，特别是高阶的晶片哈，是完全禁止进入沙烏地阿拉伯，因为呢，他们认为说沙烏地跟中国大陆的一些关系，还有种种之类的。可是你看。我真的觉得是很匪夷所思的。Trump 有非常多的家属，他们是在沙烏地阿拉伯是有非常密切的这个商业合作的。他这一次大辣辣的就这样子，好像明目张胆的跟他签订很多的一个合约啊。那你看看今天辉达它的这股票啊，真的是涨了5%。为什么？刚刚诚如黄仁勋所提到的，这个 Humane 它这样的一个这个所谓公共投资的中心哦，未来就是想要做这个 AI 的模型，然后想要做这个资料库。那辉达刚好这个时候呢，能够卖给他们最先进的这样子的一个晶片，所以对我们来说，这个是两相都是得利的啊。但是呢，我们还是要提到，刚刚也提到这个毒药的条款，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正视到这个美国真的是一个双重的一个标准。它在跟英国签订的时候呢，它是根据232条的这个调查，这个调查也完全是取决于我要不要降我的这个关税哦，取决于它到底对于我们美国的这个国家安全是不是有一系的影响。所以呢，它跟英国彼此之间签订的合约当中，就是很摆明就是要来孤立中国，然后英国也承认了。所以你看看安全的理由，当初他们不认为沙烏地阿拉伯是有对于他们有安全上面的一个危机，但是他们认为如果英国没有给他做一个某种程度的一个限制，没有基于232条的这个调查的一个限制之外，可能英国还是会有第三方的利益去跟中国做生意，所以难怪中国他也会提出这样的一个抗议。所以你可以从这个地方发现 ，Trump 绝对是一个很精明的这个生意人，但是呢，他完全没有道德、没有法律的一个界限。对这个方面，他觉得这是我们的好朋友。对于英国，他就告诉你说，为了安全的理由，所以你限定了一些跟中国第三方彼此之间的一个连贯度。所以目前为止，我们只能看到，从我们第一次跟招资委员我们参加他的 Trump 的那个 inauguration， 你就会看出那个所有的这个科技的大佬，今天原班不动，没有一个例外，全部那些脸孔全部又摆到这个所谓沙烏地阿拉伯的皇宫当中。所以你就可以知道，未来在美国当中，你就是一些富豪，而且是高阶层，然后呢就跟着 Trump 的这样的一个脚步。完全取决于 Trump 个人的喜好，还有这样东西是有办法带来美国比较大的利益吗？我只能说，目前来说很简单的一件事情，美国超级市场，你如果去买12颗蛋一个盒装的话，过去是3.26或2.36，现在已经到了10块钱。这个整个日常生活的一个整个提高，对于美国来说，赚了这么多钱，到底有没有办法反映在人民日常生活品质上的提升？我觉得这都是对川普来说都是一个严格的挑战。川普自己爽就好了。是，现在就是变这样子啊。这个卡达要送他一个飞机那么大，对不对？波音这个是吧？747-800，200多亿。
他的很多反对啊，而且国家安全人员很烦恼啊，这里面到底装了多少窃听器啊，什么都不知道啊。对。川普说：“人家送我们这么贵的礼物，我们干嘛不接受？是，对，不傻瓜才不接受呢。他毫无问题啊。他最近前2天他办了一个餐会，220个买他川普币的人，这220个花了1亿2千万美金买他的这个川普币，220人才请来吃饭，而且还说其中25名最厉害的人要请他们特别的行程。”总统可以这样子吗？是啊，那就这样又怎样呢？来，张志伟，没有，就是公然做生意了。但是就说基本上，川普的这个行为，我们其实也习惯了嘛。好，他今天讲什么，明天讲什么，他面对这个国家是一个说法，另外一个说法，过几天他又不一样。但是他对这个沙烏地阿拉伯这样子的一个做法，我其实是比较想说，沙烏地阿拉伯能够接得下这么大的一个精密科学的。他接得下这种 AI 的这个产业吗？我觉得，因为过去这个好像他就在这个世界的几个大国里面，他从来没有被论及或谈及这个部分。所以到底这个做法是什么？这个是完全没有一个章法，没有一个过去的那个逻辑。所以我觉得我觉得会有变数啊。他就是花钱。我补充一下了哈，是这样子，因为这个萨尔曼王储呢，他有一个2030沙特，就沙烏地阿拉伯，我们翻沙烏地阿拉伯，大陆翻这个沙特啊，就2030沙特愿景。所以呢，他从2016还几年提出来这个愿景之后呢，他是一整套的这个工程在里面，他要把这个沙烏地阿拉伯从依赖石油要降低对石油的依赖，然后高科技这方面的投资呢，都在他的这个计划里面。然后呢，沙烏地阿拉伯呢，它有4个这个主权基金，其中最大的也是全球最大的主权基金，就是这个公共投资基金 PIF 的主席呢，就是萨尔曼王储。然后呢，Human 就是黄仁勋这次呢要卖18000颗最新的这个 Blackwell 呢，它就是要在这个由 Human 这个主权基金投资的那个区域让它所用，你知道啊？所以说它是一整套的一个计划。最重要的是呢，我们看到呢，川普呢他这次到沙烏地阿拉伯去，川普是 sales 出身，大家知道哈，所以呢他就是一个川普帝国实业，好，带着这个旗下呢这个全球呢最厉害的黄仁勋、NVIDIA、AMD， 然后特斯拉哦，这个马斯克、OpenAI， 还有贝莱德集团。贝莱德集团大家忘了，对，还有黑石哈，大家忘了这个贝莱德集团吗？贝莱德集团呢，就是李嘉诚呢把43座港口的经营权卖给的就是贝莱德集团。贝莱德集团呢，它基本上呢就等于是在去帮美国政府呢推动呢。美国版的一带一路计划，哈，就是，然后还有这个黑石集团，还有Alphabet 的 CEO 哦，他们要透过这一次，然后去见的就是金主爸爸啊，因为萨尔曼的这个公共建设基金呢，它本来就投资很多高科技哈高科技的这个产业，然后它是拥有特斯拉、Uber、三星的股权的。然后他同时也是软银的最大的一个投资方，所以我说哦，川普这个川普帝国实业带着全世界一流的这些投资方去见这个金主爸爸，然后呢，他要透过这一次的这些的行为他也在进行跟这个中国大陆呢在地缘政治上面的就是抢单呐你今天这个高科技的这些的半导体，你不卖给你说你不卖给沙烏地阿拉伯。那之后的对，搞不好那个华为的那个金腾，他就卖给沙烏地阿拉伯啦。所以他们在宣布这个解除这个三级管制的同时，美国商务部长也说了，全世界未来全世界都不准用那个华为的那个晶片那要看他怎么弄嘛。然后至于说这个辉达呢卖给他们这个晶片的这个部分它也是类似的，像跟这个英国跟美国签的这个里面的毒药条款一样。这个毒药条款呢，就是说以后呢，你所有这个跟这个英国呢有贸易有那个往来的这些的商品，美国有调查权，看会不会影响到我的利益。这个也是他们现在也在准备，就是说美国对于这个晶片的使用范围。
啊，他可以去介入了哈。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我们今天看到有那个军事采购嘛哈，这个军事采购就是沙特阿拉伯要花大笔钱 F-35对，买那个，这个中国也卖了很多武器给沙特阿拉伯哎。然后呢，沙特阿拉伯呢也买了法国标风的武器，还有下一个看他们会不会宣布，就是美国的能源部长在川普去沙特阿拉伯之前的4天，他就到沙特阿拉伯去了哈，就是说他们可能双方呢会针对民用的核技术这边呢，要来签署协议。如果是这样子的话，美国就要把这一整块哈有关于核的这个运用的时候拿走，因为中国已经在帮沙特阿拉伯开采这个铀矿了嘛哈，所以这些都是地缘政治上面的一种抢单啦，也是地缘政治上面的势力的抢夺了。基本上了哈，这些中东这些国家是有钱的，所以呢，你要去到有钱的地方去找钱，你不能去拔那个已经没有毛的鹅毛，它已经没毛给你拔了。所以当时曾经想过，其实我在节目也讲过，我说如果说美国市场封闭的话，你往哪里找？你当然往中东去嘛，它钱最多啊，油源很多，还是有钱呢。那个时候我到杜拜，我去这个阿联酋去过2次，就看杜拜，他就担心他的油将来没有了，所以开始做别的投资啊。他那个投资你想都想象不到的，在沙漠里面搞一个什么滑雪场，搞个大的游泳池。用多浪费多少水，就让你觉得不可能的事情，它就发生了。我想杜拜给他们很大的刺激了，他们想说哦，杜拜对不对？搞成这样，所以他们要进来搞嘛。那美国当然是很厉害，两头赚了。那边搞个以色列，那阿拉伯要跟谁打仗啊？他不会跟旁边的其他这个中东其他国家，就是以色列嘛。所以以色列我先卖给你 F-35，现在阿拉伯说我也要，对不对？然后拱以色列东打西打。然后阿拉伯这个就很紧张，也要买武器，跟谁买？就跟美国买啊，两头赚钱啊，两岸不是一样吗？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川普昨天呢，我不知道有意还是无意，我认为是有意的。川普不会无意讲任何话，他也许乱讲话，他讲话都有他的目的的哦。他昨天就讲很好，我们跟中国谈得很好哦，然后呢，他们市场我们叫他们市场开放哦，然后呢取消很多这个非关税壁垒，甚至这个非货币壁垒等等哈。然后突然冒了一句，他说这样哦，对 reunification 对统一跟 peace 跟和平是有帮助。你把这两个加在一起，就是和平统一嘛，就是合统嘛。所以川普很了解，他不是不了解这边，他也知道大陆想什么。他说如果你都开放的话，很好啊，对美国有利，对中国有利，对这个统一跟和平有利啊。这一下大家都傻脸，他怎么讲这个话呢？事实上，台湾也应该抗议啊。统一是你川普决定的吗？统一是我台湾人自己决定的啊。我2300万人要决定我台湾的前途啊，不是你美国，也不是你川普能够决定的啊。我们都不讲话，我们只能说，哎呦，他讲错了，没事，讲错了，不是针对贸易，他是针对贸易哦。然后国务院呢，赶快出来说没有改变了。但国务院当然这样讲嘛，对不对？但是川普到时候谁做决定？川普做决定，你们通通听川普的啊。我们的总统府赶快说，美方对台湾的承诺没改变呢。哦，这统一不是针对两岸呢，不是针对两岸呢，是针对这个美国跟那个加拿大啊，是针对美国跟格陵兰呢，跟两岸无关呢。哦，国务院重申对台湾政策不变呢。拜登讲完他也是对台湾政策不变，川普讲完也对台湾政策不变。那所以呢 ，AIT 也强调啊，说是针对贸易啊，针对贸易怎么会提出来统一跟和平呢？贸易跟这个有什么？美国跟中国要统一啊。因为到中国大陆市场开放了，所以我们美国，我们现在不要加拿大了，不要加拿大做我们51州了，我们要跟中国结婚，我们要跟中国统一，然后而且跟他和平，是这样讲吗？川普讲的就是讲了，你就是后面去那边擦脂抹粉，你可以反对他，你可以说他乱讲，对不对？我们不承认，我们也不，而且你可以说他不应该讲这个话，不应该干涉我们的内政，但你不能说他不是针对你嘛，他是针对贸易，他稍微英文。我不知道初中知不知道，高中大概都听得懂这句话什么意思嘛？哦，怎么会那个呢？怎么会这个跟两岸无关呢？哦，所以有学者就说，其实川普是要引诱大陆全面开放啦，这有可能。你开放，你越开放，对不对？你这统一越可能嘛。对我们美国，你只要对我们美国开放，不要一年赚我们2900亿美金，哎，我对你中国就会好嘛。那么再来谈条件呢，看要怎样啊？稀土要给我们多少啊？将来要不要一起开放？
跟乌克兰一样开发稀土啊。川普是生意人，他一定对美国有利嘛。所以我一直讲的说，不要说亲中，也不要说亲美，台湾既不亲中也不亲美，亲台湾，亲中华民国。我们想的是台湾的前途，台湾的利益，好不好？那学者说呢，美国可能会微调一中，台湾会变成筹码。对川普来讲就是这样的，这是黄奎博讲的了哈。那另外呢，美国前财政部长叫 Summers， 这是一个有名的财政部长，当过哈佛大学校长，哦，所以他非常有名。在那时候，在在布希政府里面就组织一个这个财经小组哈。那么他说，其实退让的是川普，虽然很难堪，但是做对了。你不能一直打贸易战嘛，对不对？你开始讲145%，现在降到30%，是很难堪啊。但是应该这样做，否则的话美国不得了哈。那川普说，我能跟习近平直接贸易谈判，民调回升了，回到44%，哦，之前只有41%、42%，哎，现在突然大家对他的经济也比较有信心了，哦，对他的这个股市也比较有信心了。我们看一下。美国总统川普在白宫记者会上评论美中贸易谈判结果，话锋一转，讲到几个关键字，让台湾民众冷汗直流。And they've agreed to open China, fully open China. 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fantastic for China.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fantastic for us. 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great for unification and peace. 川普突然提到中国开放有利于统一与和平，难道这次会谈是把台湾当成筹码吗？总统怎么看川普说中国开放市场有助于统一？总统赖清德13号出席公开活动时，并未回应川普发言。总统府则强调，美国国务院已对此澄清，表示川普的发言是针对美中贸易关系进行说明，无涉台湾。中美对抗进入中场休息。关税战、贸易战没有赢家，霸凌霸道只会孤立自身。中美经贸谈判扯上台海政治，统一与和平，简单几个字，持续在国内政坛掀起波澜。那小牛，一般来讲，从外交辞令上去谈经济的整合，大家会用 economy integration 好，会比较符合大家一般的认知。那你在这样的场合，尤其是跟中国大陆有关的时候，你出现 unification， 那其实当然大家会触动敏感的神经嘛。那当然有一说是说，川普本来就不是一个典型的政治人物，他也没有打算在理会传统的这个与会跟所谓的官僚系统，所以到底会不会有相关的一个变化，我觉得可以值得观察。但是我个人的看法，我认为我跟主持人的想法是比较像的，就是我认为有一点点有意为之的味道，因为他刚刚好在中美进行谈判之后，第二个这一段时间中美虽然有经济上的摩擦，但并没有军事安全上面的冲突嘛。那你如果只是讲 unification， 那还可以解释，但你同时把 peace 也放进去的时候，那你没有政治意味，也都充满政治意味。那到底结果会怎么样？我觉得反而跟我们现在台湾因应的520的讲话其实挺关键的。因为如果这背后它是有政治上的交易，或者是暗盘，或者是什么的话，即便这些不管 AIT 也好，国务院也好，大概口径一致说没事儿，没关系，好，但是实际上政治上的讯号，其实一定是到总统府跟国安高层。那么相对来讲，给赖清德的讯号是什么呢？是中美开始谈判了。那中美开始谈判的时候，其实压力在我们这边呢。我们到底是一样要一以贯之，用绝对强硬鹰派的角度来对抗中国大陆，还是要看谈判的结果，适时的收缩，做更有弹性的安排？我觉得520赖清德总统这个就职满周年的讲话，他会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信号。但不管他怎么讲，中美开始谈判已经是一个板上钉钉的事实嘛。加上川普不是那种会理会官僚组织的人，他现在是大权在握的状态，难道接下来不会有川习会吗？他们除了经济，前面都可以打到100-200%的关税，然后突然之间就一笔勾销，他什么事情做不出来？那相对来讲，中华民国政府针对这件事情所有的兵器推演在哪里？因应各种可能的手段是什么？我是觉得我们政府真的是发条要上紧一点。教育。我觉得川普这个开放呢，不只是指市场的开放，也包括说政治上的开放啊。如果中国越来越民主化，可能对于两岸的和平当然一定是有帮助的哦。所以这个一语双关，其实我觉得川普当然他讲话有很深的意涵，可能要细细品味才能够了解。但是我觉得川普最近应该是心情非常好啦，因为毕竟这个美国的经济啊，股市也慢慢的回稳。那尤其是跟刚刚讲沙烏地阿拉伯的合作这包括这个波音的
的这个飞机，这个沙特阿拉伯也跟他们采购，然后这个 AI 也一起合组的公司，包括 Intel 也要去沙特阿拉伯去发展等等，包括超微，包括刚刚讲的黄仁勋的晶片等等，好像帮美国解决了所有最近所遇到的经济的晶片的等等的各种问题。所以对川普来讲，他这一阵子很像坐云霄飞车一样，都让大家这个每天心情像喜山温暖哦。但如果最后结果是好的，那当然我觉得大家也都能够去了解说整个政策的背后，它可能有很多的操作，或者是有很多的这个话术、策略等等这些可能也不是只是看表面所以包括说晶片的合作，那当然对于美国来讲现在中东要大力的发展 AI， 那包括我也知道说台湾也有一些这些 AI 公司，他们也很早就去中东最近也有很多的合作计划，所以看起来这个全球化的这个晶片合作的联盟盟友也慢慢的在形成。那台湾当然是不可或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部分，也是借由这个来削弱中国的影响力大家也都知道黄仁勋他之前不断的穿梭这个中国、美国，那甚至也到了这个沙特阿拉伯，也代表他也扮演重要的角色他也一再告诉大家说，现在去限制晶片的出口等等，其实意义不大，因为中间有很多灰色市场，包括可能从新加坡或其他国家转到中国的可能性，再加上说一味的限制可能会加速中国在晶片产业的发展，反而对于美国或者是对其他国家不利所以其实现在这样子的一个做法，我觉得是经过一个思考之后，然后美国所做出的一个新的策略。那对于中国来讲，当然如果它能够更开放、更民主化，我相信对全球都是一件好事。好吧，联合报有一个图了就是说呢，这个老美呢就拿了一个抓个赖清德说赖清德呢陷于危机，把台湾弄不是赖清德自己把台湾陷入危机而不自知了，就因为抗中贵美过头了老中不贵不贵，所以要不打，至少它有一个程序嘛。连日本石破猫也不贵就说不行我们不能为了汽车的关税，也不能够伤害我们的这个稻农等等，也很强硬那你强硬只要有道理，老美还是吃你这一套那你什么都给他，什么都没有都给他，那老美反而看不起你你到现在得到什么呢？不知道然后川普呢炮口又转向了，说欧盟比中国恶劣。原来说中国最恶劣，现在跟中国谈好，就是欧盟很恶劣因为欧盟呢。英国现在已经不在欧盟里面了，所以美国跟英国还不错，血浓于水。但是欧盟里面有很多嘛，意大利跟法国就不一样法国可能跟这个其他国家跟德国又不一样所以呢，欧盟到现在还没有统一的口径所以呢，说欧盟比中国还恶劣，他又转变了目标了。休息一下就回来。